舉行嘅海上閱兵做最後彩排，一齊睇下。海上自衛隊喺東京以南嘅相模灣彩排，多艘艦艇又發射反潛導彈。彩排有近40艘艦艇參加，包括配備神盾雷達系統嘅艦艇、新型潛艇同高速運輸艦，超過8000名官兵參加。F-15戰機就喺上空飛過，P-3C 轟炸機又投下炸彈。自衛隊由1981年起，每3年舉行一次海上閱兵。海上自衛隊目前人數超過44000人，擁有150幾艘唔同類型嘅艦艇，其中以日向號航空母艦同金剛級導彈驅逐艦達到世界水平。自衛隊亦有派艦隻到亞丁灣協助打擊海盜，但受憲法規定，自衛隊只能夠用作自衛同維持和平用途。無線電視記者雷爾報道。